四，行思虑。我们因我执、自私，导致多生劫来不断轮回受苦。此刻又因他再次感受到死亡的痛苦。我们要做的只是摧毁那个像我生病了、我快死了的我执观念。五，祈求力。一，能力许可，我们念诵七支佛事供养文，如果不允，我们便一心专注祈求。愿我过去、现在、未来三世所积诸功德，回向生生世世不忘菩提心，并随时光流转常增盛。愿我常遇名师指点教导珍贵佛法。二，除此外，我们可兼修下法，如果能力许可，采家趺坐，否则以吉祥卧，用小指堵住右鼻孔，利用左鼻孔呼吸，观想慈悲与爱心，修自他交换法。接着续观轮回、涅槃、生死，一切只是为事所观，心本身已空无一物。将心安住，不论内外，均无所缘止，保持这种状态，自然平稳的呼吸呼吸。也许有些其他临终的修习法门更为人所悉知，但此法简易好修持。修持的成果，无论小乘或大乘的佛法修行法门，都是减少我执的有效方法，其成果也是唯一可知评估我们修行是否进步的依据。在一片碧蓝天空下，舒爽的春风越过绿油油的大地，如佛陀垂下双手轻抚万物，唤醒无垠的盎然生机。穿越过层层林木后，来到了静谧又温馨的坎顶护生园，位于屏东县淳朴的坎顶偏乡，隶属于海涛法师慈悲置业中华护生协会。在这占地约6分6的净土上，养育着许多的无命，拯救过无数刀口下抢救来的动物，以及遭人虐待遗弃的可怜小生命们。
放眼望去，整个坎顶雾森园区内，动物们的活动空间皆属开放式。一只只小鸭和大白鹅悠闲地漫步在广大的绿池边，有的在池旁梳理羽翼或互相嬉戏，有的在水上自在悠游。可爱的大白兔们自从由室内空间搬到户外后，有效地大幅降低了生病率，更激发其活动力。来到狗儿们的活动区，无论是幼犬或是成犬，一见到人群便奋力摇尾，伴随着此起彼落的叫声。此区除了有成犬外，还有不足六个月的幼犬，以及出生不到三周嗷嗷待哺的狗仔们。猪舍里贪吃的猪只们大口吃的满嘴都是，不亦乐乎。动物们徜徉在舒适安乐的氛围，呈现一片祥和的天伦图。天地有爱，人间有情。为了打造动物们安逸的生活环境，并维持园区的运作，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外，也要感谢工作人员们秉持着佛陀的教法，用爱心灌溉这片大家园，而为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，所有的动物们皆能与此安享晚年，并且永续经营坎顶雾森园，动物们的桃花源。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，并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。护持账号42138483，42138483，户名中华护生协会。佛学名词供水。我们常常看到有些老菩萨在家里的时候的供，大家可以点香永醉，点香供水好像是一天的功课。但是究竟什么是供水呢？我们看到供水杯上面往往会写着戒定慧，也就是说我们内心在供水的同时要升起戒定慧的心。供三杯水也代表愿断一切恶、愿修一切善、誓度一切众生的三种菩提心。但是同样的，供水，水很清澈，代表我们内心要没有烦恼、没有痛苦。在西藏，阿底峡尊者就曾经很感叹地说，印度没有这么干净的水，但是供水这个这么容易累积福报的法门，藏人不知道。因此供水是很好累积我们福德资粮的法门，因为水很便宜，我们也不会对水生起贪心、生起后悔心，我们就可以用很清净的心来供养三宝，甚至我们晚上收下来的供水还可以做施食、布施给众生。透过供水可以让我们的内心没有烦恼，这才是供水的真实意义。Thank you.
施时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救护众生讲座。